那个话，我们还可以再跟那个转换成，比如说你排序之后，对不对哈？你还可以转换成工作部，比如说这边有13个班级，那13个班级可能有13个导师，这13个导师不可能说你全部东西都寄给每个导师，你必须要先把资料做切割。那以前切割你变很麻烦嘛，你要变成一个另存，可是一个另存很花时间。那有没有什么方式可以在VBA 里面，你按个按键，自动呢就帮你把这13个工作表变成13个工作簿，实际上就13个 Excel 的档案。那另外的话，你也可以什么，顺便在 email 给这13个导师。哎 ，email， 那这个时候呢，你想说 Excel 能 email 吗？好像 Excel 本身是没有办法 email。不过我前面讲过啊，Excel 很多功能是本来都不行。但是借由 VBA 里面的外挂，它就可以达到某一些功能啊。那些外挂哦，通常是最好是用微软自己本，就是自己同一公司的产品的话，那会更简单，因为同一家公司哈，比较没有相容性问题啊。像前面我们有用到几个外挂嘛，啊，包含 ADO 有没有？本来那个 VBA 是没有办法存取资料库的，但是借由 ADO 这个外挂，啊，有印象吗？前面两次上课哈。然后呢，就可以连接资料库，而且我们甚至有讲到，不止自己本身的 SS 或 SQL Server， 其实买 SQL 有没有常用到啊？免费的资料库啊，连接也都不会有问题。那再来，像前面好像还有 ADO 之外，我们还用什么？用哎，还有一个抓取网络资料，把 IE 浏览器整个把它怎么样外挂到 VBA 里面？好，上个礼拜才讲，哇，那个范例其实。我是觉得还蛮实用的，可以再变化，只是说里面你可能会需要知道 IE 物件里面有哪些方法，那你要怎么透过那些方法去控制 IE 物件去帮你抓取资料。那常会遇到就是说有些资料呢没有办法用那个我们那个静态的就是 query table 抓，那你就可以用 IE 浏览器去帮你抓这些东西。那我们可以把那个 Outlook 给直接外挂进来，就可以 email 了。那 Outlook 怎么？所以特别重要，如果你要用 VBA 哈，去帮你寄信呢，当然有同学问说，那老师可不可以用 Gmail 啊？其实理论上是可以，但是因为他们是不同阵营的公司，所以呢，即便可以，但是也非常的曲折，有没有？因为而且他们又是非常敌对的公司，目前刚好是全美国哈市值第二高跟第三高的，一三还有一三，本来是应该是微软在前面，后来 Google 把它超越了啊，所以现在市值最高的 Apple 嘛，再来 Google 嘛，再来是微软，所以这两家公司哈，哎，形同水火，所以哈，他们各自有各自厉害的地方。那你说现在谁比较厉害？很难说啦，本来是微软有点一蹶不振啊。很多东西真的都技术很差很差，没有人想要用。不过最近因为换了一个 CEO， 而且那个 CEO 还是印度人，而且你会发现印度人真的在软体上面软体设计上面真的很厉害，整个把那个微软有点像起死回生了。很多软体像 Visual Studio 本来很难用的，突然变得很好用了，而且现在最近连 Google 有没有？其实 Google 的 CEO 也是印度人，所以你会发现很多那个软体设计印度真的在这方面真的还蛮厉害的。那我们主要是怎么样外挂用 Outlook 的方式，那可以给他 email 信箱，他就会自动帮我把信给寄给那个，并且把那个档案附加给那个人，那个人就收到了。所以你只要一键按下去，所有事情本来要做很多动作的一次就可以搞定了。那这个完全是没有问题啊，所以主要是用什么 Outlook 物件 ，OK 啊，怎么做？后面会有详细的说明，这个先跟各位讲一下，我们大概的实际上的那个用到的部分啊，如何用 Outlook 物件其实也很简单啊，并没有想象中这么复杂，而且后面还有范本，所以以后啊，如果你不会做，至少反正照着范本操作一遍，我想你要把资料寄出去不是问题，但是一定要动手做，OK 好。那刚刚主要讲到就是 move 啦，这个地方 move 啊，本来上面是原来的写法，一行一行的写，我们只是把它改成一个回圈，
那关键就是这个 move， 移动到 before 第一个的前面，把甲班，那因为我需要一个清单，所以我刚刚就是先在那个甲班这个地方建一个清单，把底下的这个清单我应该上有放哦，贴上来，按照这个顺序一个一个放，然后呢再跑一个回圈，这个回圈的话是 for i 等于第二列到第十四列，去抓到这个名称啊，所以这个回圈基本上是抓这个名称。那这个名称是在哪里呢？在甲班的 i 列的i 栏的 i 列，好，所以把这边一个个抓啊，先放在 x， 放在 x 的主要原因是因为这边有序值，如果你把这个序值搬到这里面来的话，它序值又序值它会产生错误哦。好 ，OK， 所以就是多一个 x 移动过来，那本来是应该后面移到到 i 减掉一啦，那我只是反向的话，这样把它直接执行，那你会发现它就知道甲班到亥班去做一个搬移的动作哦。那除了这种写法之外另外底下呢我们还有第二种写法，就是用阵列的方式。那阵列呢实际上呢有点像把表单放在记忆体里面。那用阵列，我想如果有写过程式的同学应该都知道了，任何语言里面都有阵列的这种概念。那这个阵列呢基本上有点像我们把那个原来甲班这个清单，我不要把它放在这边，我把它放在记忆体里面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只是说呢在这个地方啊 VBA 要怎么样去产生一个阵列啊，先讲一下，因为这个地方前面我们都几乎没有讲到宣告定，可是你会发现这个地方如果你用阵列 VBA 里面用，如果用阵列的话，它一定要宣告，如果你不宣告这个阵列的变数的话，它是无法被使用的。特别重要，只有阵列其他变数都不用宣告，只有它那这个阵列要怎么去建立？特别注意这个先宣告，后面加一个小括号，这个小括号指的是，它是一个阵列，那只是说阵列里面要又放几个啦，但你如果放个，假设放个十的话，但意思就是说我固定了，那部落里面没有资料，表示说我现在还不确定说我到底要放几个资料，那如果你放十的话，基本上就是等于是可以放11个资料，因为编号是从0开始，那我要怎么建这个阵列？后面加个 array， array 意思就是阵列，那后面的话呢你就直接放这个阵列里面的资料，如果你是字串的话，那记得你就是全部都只能放字串，你不能说有的字串有的数字有的boolean 不行，你要全部，如果是字串阵列，那这个时候你就全部放字串，放几个反正你就一直放一直放就对了，那基本上放到满为止，它就会算出总共会有几个阵列，它的阵列的话它一定会有个顺序，你第一个放的它的编号它一定是0，第二个一定是1啦，一直到最后一个，因为总共有13个班级一直到12，所以呢以后如果说你要抓甲班的话，就用买序值刮胡里面加个0就可以了，0用买序值刮胡0来代替甲班，1代替乙班，以此类推。 OK， 这个就阵列的写法哦。那什么时候会用到阵列呢，其实基本上就是说你如果不想把清单，因为你想说清单我放在甲班这样怪怪的，以后的话好像放甲班也不放乙班，你这样甲班的导师收到这个资料，奇怪，怎么莫名其妙多了一个清单，OK， 那假设啦，你不希望说会多一个这个清单，的话，那你可以用阵列，那设计的方法就类似像这样，所以特别注意它的编号一定从0到12。好，接下来的话，如果我说我今天一样，底下一定写一个回圈 for i 等于多少？0到12，意思就是说我的资料是在第0到第12。OK， 那我要怎么去把资料抓出来做排序？其实一样嘛，序齿有没有？再来就是甲班嘛，甲班的话我刚刚讲过，你可以用买序齿刮胡有没有0来代替甲班，所以呢回圈第一个一定是0嘛，所以买序就抓到什么？这个第一次跑一定是先把甲班带过来。甲班 move before 什么呢？一样 i 加 1 OK， i 加
对，为什么 i 加一呢？因为我要移动到第一个的前面嘛，因为它放在第一个的前面，所以哈、哦、一定要 i 加一。那因为 i 现在等于零啦，好、哦，零的话加一，那就是一了嘛。OK， 那、啊、前面为什么 i 减一？因为从二开始嘛，应该可以理解这个道理哈、哦。OK， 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哈、哦。我看先把那个资料先打散嘛，因为它底下已经排好了，我先把它再把它打散。好、哦，我先把它改成一，倒过来排。那如果说我要排的话，干脆我要按 F8 哈、哦，诸行来跑一下，执行到这边哦。这个时候已经建了一个什么？建了一个阵列。当然你要观察阵列哈、哦，不像说在那个 Excel 里面可以看到哎清单，可是如果说在记忆体里面，那你怎么知道记忆体里面？这个买序值哈，它长什么样？你有个方法，按右键，这边有个什么新增监看式。如果说你要监看什么记忆体里面的变数，当然包含阵列，你可以新增监看式，按个确定哈，你会发现底下就会多一个哎监看式。那这边有个买序值的阵列，旁边有个加号，对不对？你可以把它打开，你会发现哦，它会告诉你说哦，你这个阵列哦零就是甲班。一就是乙班，以此类推。好，你可以按右键新增间看式去观察什么这个阵列里面所放的资料。好，如果你觉得太抽象的话，不像，因为这个东西目前是放在记忆体里面，不像在那个 Excel 里面直接可以 查看哦。好，那这个时候的话，我就直接来跑。哎，这个时候第一个，它现在是零，所以买序值零，那这个时候是甲班，移动到哪一个呢？移动到零加一就是移动到第一个，所以移动到第一个，这个时候呢，哎，甲班搬到前面去了。Next， 这个时候 i 等于一，所以呢又抓到什么？乙班，乙班移动到，哎，这个 i 现在等于一嘛，一加一等于二嘛，哈，所以移动到第二个前面。啊，以此类推了，前面都一样，执行起来。OK， 那你会发现甲班到亥班，也就是说呢，它根据我们这个阵列里面的顺序。去帮我做排序了 ，OK 啊，这个地方的话就是用阵列来排序。那你说哪一种比较好啊？实际上一般工作上哦会视情况啊。如果说你可以放清单，当然我优先用清单，因为看得到。可是有的时候说真的，你好像清单放哪里都不 OK 的话，那你干脆就放阵列好了。哦，那也许等一下各位可以想想看啊，如果说用笔画来排序呢？哎，这时候你当然会想说笔画排序。什么方法？因为用阵列好像不容易。其实如果你要用笔画排序的话，但最简单的方法啊，干脆就照这个清单怎么样？先把它资料里面用一个什么资料里面的排序，比如说哎，干脆 A 到 Z 算了。不过它这个范围好像会跑掉，试一下、啊、A 到 Z， 哎，你会发现按一下，哎，自动就帮你按照那个有没有排序？那你再按照这个来排序，它应该可以马上个。可是如果说我今天呢，我不是要排这个，我希望的动作是有没有什么方式哈、啊？我产生一个新的工作表，然后呢，把这些工作表名称全部都放到那边，排完序之后，按照那个顺序排完，那我再把那个清单给删。这个我想你可以先想想看好了哈，请各位先试试看了。我刚这个部分呢，主要就是从清单再改成用阵列。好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啊。那待会的话，如果我要用笔画来排序的话，用什么方式来做会是比较简单的哦。